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哦，我看到一个智能飞行物啊，不在我们头顶上啊，已经走远了，走远了，好像它拐下去了啊。啊，拐下去了，拐下去的是那个智能飞行物要告诉你，你拐下去了。哦，你说我看到你已经拐下去了，我看到你已经拐下去了，看起来那个密度很大。看起来密度很大。你说看起来好像有一种沉重感。看起来好像有一种沉重感。好，这个时刻我就看到一个奇特的画面啊，出现个场景，游泳，就是游泳嘛。本来游泳的时候你就这样，就是鼻子在水面上，现在重了，你这个按照原来的体位的话，头就鼻子闷到水里了，好像被呛水的感觉，被呛水的感觉。然后你说，哦，我知道，我现在头上压的比以前重了。我知道我现在头上压的比以前重了。啊，然后你说是你压的啊？是你压的。我得要调整一下。我得要调整一下。我要头昂起来一点。我要头昂起来一点。昂起来就不渴了。刚是呛水的感觉，呛到水里了。呛水的感觉。我总感觉刚才那边黑云呐，就在那边。我总感觉刚才那片黑云就在那里。对，就在那边。然后你，对，你知道了，来龙去脉都知道了。关键你把头昂起来了。头昂起来就正常呼吸了。刚才是闷到水里了。因为你按照原来的体位嘛，不知不觉被它压到水里了嘛，就呛水啊。呛水的感觉。这样一手调整以后就呛不到了。呛不到就不这样咳了啊。是这么一个状况。